记录美好生活，美好的生活从读卡开始。今天咱们就来研究这个卡啊，这是一个来自浙江金华的兄弟发来的1080烈焰战神。哇，1080的呀！哎呀，随着我技术的提升，修的显卡也越来越高级了啊。OK， 今天咱们就来研究它。按照国际惯例啊，咱们还是给它先把个脉，看一下机体是什么问题啊。这里是475正常，460正常，390正常，797。790 OK 正常，看一下这边有没有短路的，如果都不短路，咱们就可以给它上个电啊。哦，我还以为短路了呢，刚才想一下，518正常 OK 没有短路的，直接给它上电，看一下能不能点亮啊。来吧，咱们给它打火，没反应，点不亮。哎，插极显上也点不亮，插这个显卡上也点不亮，意思就是说它能认卡，但是呢它点不亮，它卡 B2。咱们看一下是什么问题啊？算了，还是给它拿下来拆开看一下。哎呀，它这个卡现在要拆了，我才发现它这个散热器啊，真的是全部都散架了。这个你看，都成这个德行了，哎，下面全部断掉了。这里这东西怎么弄啊？只有用胶水给它定住啊。那等一下修好了，咱们给它想个办法吧。来吧，开拆。来，咱们一起来见识一下。1080的卡跟上次我弄的那个1080看起来差不多哎。来吧，按照国际惯例啊，咱们还是给它量一下啊。这个是5伏的啊，460正常，这里1.8伏，261正常，200左右就正常。然后这个是1伏的啊，1伏的97也正常。然后再看一下显存44正常，核心反正组织都是归零的啊。OK， 所有的组织都正常，咱们给它上个电啊，看一下电压齐不齐啊。咱们还是给它里面也做个体检啊，看下电压齐不齐啊。这是5伏的，5伏正常。OK， 1.8伏也有了，正常。1伏的也有，正常。再看一下核心供电，核心0.8也有。看一下显存供电1.36伏，不缺电压哎，不缺电压，有没有可能是它的问题啊？这种BIOS开关容易出问题，咱们看一下是不是它的问题啊？把它拔掉，直接给它短接。给它焊在上面，焊起来啊，看一下能不能认卡。把这个不要，咱们反正现在不知道是哪里的问题嘛，就一个一个排除嘛。如果把这里接起来还是不亮的话，那就再找其他问题。OK 啊，补好了，咱们给它亮一下机，看一下能不能点亮啊。如果能点亮的话，就算是修好了啊。来吧，见证奇迹的时刻，看一下到底是不是这个问题啊。哎，亮了，真的是这个问题！哎呀，真的是这个问题啊！哎呀，这还被我蒙对了，这个卡，哎，点亮了就好，点亮了，咱们又今天的维修就太简单了啊！哎，今天的维修简直太容易了。要是每张卡都这么好修，那我就再也不用3天饿9顿了啊！OK， 给咱们看一下啊，看一下能不能认得到卡了啊？如果能认到卡的话，咱们再把这个散热器给它搞一下，然后就给它测试啊。真的看得到了，哎，美光的 OK， 确定已经好了，那可以了，咱们就给它把那个散热器弄一下啊。OK， 来吧，关机，把散热器处理一下，拿到那边去测试啊，要完成测试了才算啊。OK 啊，既然卡已经点亮了，咱们就给它把这个弄一下啊，把它这个处理一下，要不然这个没法用。肯定要散架，已经就剩2个螺丝了，反正其他的咱们就只能用胶水给它粘住啊，要不然的话这个东西没法用。来吧，看一看，你看没什么灰哎，稍微清理一下这些地方全部给它用胶水。哎呀，如果它掉的那半边还在的话，我直接用502给它粘住就行了，但是它掉的那边全部都没有了，哎，真的是，你看像这个也快要掉完了。这个就只能把灰清好了之后，咱们用那个胶水给它整个给它粘在上面，那没办法了。哎，这个灰还是怎么扫都扫不干净啊！算了，还是给它洗一下吧，洗一下，要不然等一下那个胶水也粘不上，因为都是灰。OK 啊，散热器已经洗好了啊，再给它烤一下。如果你们自己散热器脏了要洗的，千万要有这个烤的才行啊，要不然水洗了容易烧坏啊。趁着那里在烤的时候，咱们把这里处理一下啊，这样子弄得不好看啊，稍微把它那个开关给它改动一下。还是用到开关上面去，咱们把这个线给它接上去啊，在这个上面接啊，这样子的话那个还可以插回去，这样又看起来又好看一点啊。这里给它焊住就行了，把这2根线焊在一起，哎，这样子就完美了啊。OK 啊，咱们再把这个插回去，你看
这样子是不是就看着就没有影响了啊？哎，幸好我打算给它用胶水粘上。哎，它在唯一的2个螺丝有一个都已经破了，如果这个再破了就只剩1个了。哎，还是给它弄一下吧。咱们给它补胶啊，用胶水给它粘住，还是给它把螺丝也给它补上，连着螺丝粘在一起。OK 啊，这烤了2个小时了啊，看一下干干净净、漂漂亮亮的，对不对？这下再也不会摇晃了，这下不会摇晃了。OK， 来，咱们给它冰冰凉凉的搞起来啊，就可以测试显卡了啊。咱们搞上这冰冰凉凉的全新的硅脂啊，就可以给它上机测试了。到底好没好，咱们测试完了就知道了啊。好了，纯手工的涂抹已经完成了啊。来，扣上这3匹的大空调，就算完活了。OK， 接下来就咱们的测试时间。哇，这3个风扇的真的有点长哎，幸好我这个机箱被切开了，要不然的话放都放不下。OK， 今天又挣钱了，接下来咱们就给它3大项的测试搞一下啊，启动已经打上了。来吧，看一下这个卡能跑多少分。鲁大爷的测试还是要安排一下啊。1080的卡，1080的应该能跑30几万吧。那个1070的都能跑到29万、28万多，这个应该要跑30万。OK， 看一下这个卡，哇，35万6啊，还可以。哇，这么高的分吗？哦，对哦，1070它都可以跑到32万多哈。这个1080的35万6应该也是正常的啊。OK， 来，3大项的第2项啊，它那个风扇我感觉有点问题，有一个风扇不转，有2个风扇嘛使劲转。哦，现在3个风扇都在转了，而且它不同速，一阵一阵的，不知道是BIOS的问题还是这个风扇的问题。哎呀，温度怎么样啊？这个风扇转速这么高，我感觉温度应该不会高。OK， 烤了7分多钟了，还是71度，哎，温度还是比较稳定啊。虽然它只有2个风扇在转，但是温度也不高，还有1个风扇没转，不管它了，咱们去搞第3项测试吧，给它跑一下，来一下3D Mark 测试啊，看一下这卡的通过率怎么样啊？等一会儿要去接小孩了，现在都4点了。OK 啊，3D Mark 就给它安排20圈啊，看一下20圈跑完能达到多少的通过率啊？这个是破解版的，如果有需要的可以来找我啊，反正是免费的，我也是网上找过来的啊。哎呀，拿了趟快递回来，都跑完了，哇，98的通过率还是可以。来吧，进入游戏模式了啊！哎，走，又去打装备去。现在好不容易，哎，走到哪里去了？哦，走这边。这个是怀旧模式啊，怀旧模式下面的话，帧率就比较高，因为它的兼容性要好一点。我打那个新模式的话，那个兼容性太差了。哦，怀旧模式还可以在这上面领任务哎。差点忘了，这个上面还可以有任务啊，任务好多啊，这样子的话涨经验快一点。那个困难级的，这样经验涨得多一点，就去打，现在去升级呀，主要是升级打装备呀。哎，这些东西都太垃圾了，级别高了，这些东西都看不上了，等一下东西都装不下了，不捡了。哎，这个老模式的就是怀旧模式，就是打完了还要把小鬼全部打光才行。哇，这些谁在给他们加血？还在一直在加血。OK， 过关啊，没有任何问题了啊。唯一的问题就是风扇转速有点高，我还要给它收拾一下，看能不能给它搞好。哎呀，马上接小孩了啊！今天下午就测试到这里啊。OK。